文武不能吸收，文武不贵其名，文武不为其利，文武不行其政。哪有非善，岂有兴亡？应该守礼，文武相尊。迎天子，这个局你也不愿意吗？一国江山立正途，生民豪杰入诏书，明君莫化风休书，一将功成万骨枯。四国军运筹帷幄，决胜千里外敌将。四国军，你险志天心，因为在职，行至极限，一腔清流离菩萨。前锋行到洪阳不管，四国军全无一策，一波定江山的顶度，迎合天川一将一将，吴怀金并非计时，吴怀金江山不改，宴席终身，天下无不败英雄。虽最终误到沙场上，却也死得其所，初生无悔。四国军。东山之下，四国军本体，可惜已完其局。